好 ，Colin， 请来我的家。请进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哇，我好高兴哦！今年你几岁了？我9岁。好啊，现在Colin许愿和吹蜡烛。哇，蛋糕很漂亮！蛋糕 cake， 蜡烛 candles， 我吹蜡烛。好耶！这是我们送给你的生日礼物，希望你喜欢。谢谢。不客气。礼物 present。对了，我们还有一个秘密的礼物。哒哒，看皮纳塔。我们做了这个皮纳塔，怎么样？好看吧？用这个来打。里面还有另一个礼物。皮纳塔 Pinata。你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开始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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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做到啦！贝熊蛋糕。你可以跟朋友一起吃，请你享受生日派对，还有很多食物、饮料和气球。派对 Party。 食物 Food。 饮料 Drinks。 气球 Balloon。我们一起唱歌吧！唱歌 ，sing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喽！谢谢大家，我们今天到这里喽。